这是米娜和3个孩子独自生活的第42天。昨天的视频当中，我们看到了米娜带着3个孩子出门采摘苹果，并且在收工后还带着孩子们进城购买了零食和一些生活用品。今天米娜选择在家里继续修补房屋，毕竟冬季一天天的在靠近。早晨的阳光依旧是格外的灿烂，米娜和3个孩子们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。昨天的疲惫被米娜一家人抛在了脑后。萨米正在协助阿扎达点燃柴火，看来他们是想要准备做早餐了。自从上次米娜感冒以后，阿扎达就非常的贴心，总是会主动的要求帮忙做事情。米娜也在视频中曾说过，能支撑自己走到现在的是3个孩子。有了3个孩子的陪伴，让米娜再次的对未来看到了希望。小哈米德今天也是很乖，独自坐在一旁玩着地上的泥巴。每天都有朋友在问小哈米德的父亲有没有来看过他，这点小编要证实一下，3个孩子的父亲从来没有出现在这里过。有可能是他不想过来找孩子，但也有可能是他不知道孩子们在这里。米娜居住的地方非常的偏僻，要渡过2次河流，还要走差不多40多分钟的山路才能找到米娜的小屋，所以一般没有来过这里的人是找不到米娜家的。还有一点就是米娜的庇护所很小，再加上搭建在了大树下，所以这就更难让人发现了。米娜也并没有通讯设备，她跟摄影师每天都是通过默契配合的，摄影师不会干扰米娜一家人正常的生活。摄影师住在山下搭建的帐篷里，或者睡在自己的车上，每天早上会按时到达米娜家，记录母子4人的生活。米娜趁着煮热水的时间里，开始打扫地上的灰尘。虽然前天阿扎达帮忙清扫过，但是这段时间山里的风非常的大，很容易就将外面的泥沙给刮到小院里。同时在米娜扫地的时候，萨米就到一旁山坡上帮助米娜寻找柴火。老大和老二干活主动性非常的强，甚至很多时候没有等到米娜说出口，他们就已经在行动了。在米娜倒泥土的时候，小哈米德也跟了上去。这个小家伙无时无刻都想跟在妈妈的身后，生怕米娜出门干活不带他。有人问为什么米娜出门干活总是要带着3个孩子，或者为什么不把他们放在家里。其实这点做过母亲的人都懂，孩子们还没有自主生存的能力，所以无法让孩子们在家里单独生活，并且几个孩子带出去不仅不会给自己增加麻烦，反而还能帮自己做很多事情。很快锅里的水也热了，米娜将水壶给到了阿扎达，让他和弟弟互相协助洗漱。看到米娜一家人在用热水洗漱时，就知道当地的气温已经下降了，因此2个老大和老二前段时间总是用冷水洗手，导致他们的手都被冷水冻得有些粗糙了。我相信小时候经常用冷水洗手的朋友也有这样子的经历。等到萨米洗完手后，他又要开始帮助姐姐洗漱。前段时间米娜也给孩子们买回来了毛巾，但是由于当地的习俗问题，所以他们只会用流动的水来洗脸。毛巾在这里的用处最多就是用来抹干脸上的水分。在2个孩子洗漱的时候，米娜已经将地毯给铺上了，并且拿出来了昨天干活时还没有吃完的奶酪。3个孩子最喜欢吃的就是奶酪沾烙饼。由于烙饼在制作的过程中是没有放任何调料的，所以吃上去最多就有点带着小麦的香味。萨米对奶酪是完全没有抵抗力的，还记得上次去和桃园吗？萨米就因为奶酪的问题跟阿扎打起了冲突，
但是现在萨米不会了，经过米娜的教导，他这段时间成长了许多，并且已经知道了如何跟姐姐和小哈米德分享食物。小哈米德不喜欢在吃饭前洗手，但是米娜却不会惯着他这个毛病，哪怕是小哈米德不停地哭闹，米娜也要强行给小哈米德洗手。米娜在忙的时间里，两个孩子并没有提前用餐。对了，千万别再认为米娜一家人现在放食物的地方是脚踩过的，如果你能细心的看，就会发现米娜已经在地上放了一张干净的布。前段时间没有注意卫生条件，那是因为米娜太忙，不想理会这些小事情，但是现在米娜已经有了时间来在意这些事情了。我相信米娜会在以后的日子里将这块地装修得很漂亮，让孩子们都有家的归属感。在吃饭的时候，小哈米德因为奶酪的事情跟米娜生起了闷气，无论米娜怎样拿着食物诱惑他，他都不张开嘴巴。但是最终小哈米德还是没能抵抗住美食的诱惑，乖乖地接受了米娜的投喂。孩子们在这里生活没有多余的零食可以吃，所以在吃饭的时候都会吃得很香，米娜也不用担心孩子们厌食这个问题。一家人吃完了午饭后，米娜又在一旁开始清洗锅碗瓢盆。这个时间段没有事情给两个孩子做，所以也是他们最放松的时刻。小哈米德也独自地跑到了房间里玩耍。等到米娜清洗完锅碗瓢盆时，接着就把昨天干完活老板送的水果拿了出来。三个孩子看到了水果后，都纷纷地围在了米娜的身边。除了米娜出门干活时孩子们能看运气顺便吃点水果以外，其余的时间里米娜并没有给他们买过水果吃。水果里的维生素也是孩子们现在身体所需的。为了能让孩子们吸收到更多的维生素，因此米娜就直接将全部的水果给孩子们都洗了出来，让孩子们今天能吃个够。可能是由于水果有点酸的原因，孩子们都没有上前拿起干净的水果吃。很快米娜就想到了另一个办法，她准备将这些水果做成另一种吃法。紧接着米娜拿出来了小刀，将这些水果全部切成了小块。阿扎达也在旁边烧起了柴火，看来米娜是要将水果进行烹煮，因为这样子孩子们不仅能吃到果肉，还能喝到水果煮出来的汤。随后米娜还需要将切好的水果进行去皮，这种水果是当地的一种青苹果，果皮吃起来有些酸酸的，所以米娜才选择不要这些果皮。锅里的水烧沸腾时，米娜往里面倒入了上次进城买回来的糖块，这个看上去有点像国内的冰糖。米娜肯定是想让水果煮完后吃起来更甜。还有就是孩子们昨天在摘苹果的时候都有些咳嗽，这种烹煮过的苹果对孩子们的咳嗽有很大的帮助。将糖块给倒进锅里后，米娜就拿起勺子开始搅拌。现在这个时候还不能将水果给放下去，不然煮出来的果肉就没有那么入味。大概时间过去10分钟后，锅里的糖水熬制的也差不多了。这时萨米还递给了米娜一个瓶子，看来这也是米娜熬制糖水要加入的调料。所有的步骤都做完后，就可以将苹果给全部倒进锅里进行烹煮了。这个过程需要很长的时间。
然而在房间里的2个孩子，他们没事做的时候，就会拿出来本子复习母亲教自己学习过的知识。小哈米德今天有了哥哥的陪伴，终于也是没有再去抢姐姐的本子。看到了，米娜给孩子们做了糖水，这种糖水能帮助到孩子们的咳嗽。阿扎达和萨米在复习作业的时候，米娜就已经将糖水给煮熟了，但是现在果肉还很烫，所以米娜还需要将果肉给挑选出来，等到凉透了之后，才能让孩子们进行食用。很快，门口处出现了3条牧羊犬，它吸引起了孩子们的注意。3个孩子住在这荒无人烟的山上，能见到动物对于他们来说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。因为之前萨米和阿扎达和奶奶去放牧的时候，也会带上2只牧羊犬。可能这3条狗的出现，也让2个孩子想起了远在大草原放牧的奶奶。但是这并不是自己家的狗，所以萨米和阿扎达只能躲在远处静静的观看。萨米试探性地吓唬了一下几条牧羊犬，但是他们并没有理会萨米和阿扎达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阿扎达还想再靠近一点看看。小哈米德也很喜欢狗，所以他也在身后跟了过来。这种狗一般都是不会主动攻击人的，除非你要闯入他守护的羊群或者是家里。但是米娜仍然害怕孩子们出意外，所以这个时候她将孩子们叫了回去，并且米娜熬制糖水里的果肉也差不多凉了。米娜将果肉放进盆子里后，又将锅里剩下的糖水全部倒了进去。这个时候小哈米德很想尝尝米娜熬制的糖水，但由于小哈米德不能独自进食，所以米娜就先没有给小哈米德吃。看得出来米娜所烹煮的糖水非常好吃，阿扎达和萨米都吃得津津有味。这种经过糖水煮过的果肉，吃起来不仅保留了原有的甜味，还渗透进去了米娜加入的冰糖。等到孩子们吃完糖水后，米娜又要开始忙碌了。前几天米娜发现睡觉的时候脑袋后面会有泥块往下滑落，所以今天米娜趁着有空的时候，准备再看看如何进行调整。还有就是朋友们提过意见，让米娜将屋顶进行加固，所以米娜打算今天一起完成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经过米娜后期的修建以后，墙体要比之前平整了许多，但可惜的就是没有在墙上刷水泥。要是刷完水泥后，这个房屋看起来就更加的完美了。当然，许多朋友也在问这个问题，米娜不刷水泥是因为没有足够多的积蓄和时间，毕竟水泥铺在地上很简单，要竖着刷在墙上那可就要花费很多时间了。米娜上次安装的木板有点牢固了，导致这次拆的时候就要花费很大的力气，填补这个空隙需要耗费很多的石头。所以米娜在房屋里忙活的时候，阿扎达就已经和萨米在帮助母亲找石块了。看吧，在米娜拆木板的时候，墙体上还在断断续续地往下滑落泥块。虽然不知道米娜填补完后的效果行不行，但是米娜现在也只能先试一试。等到米娜将木板给拆下来后，她又要去帮助萨米和阿扎达搬运石头了。2个孩子的能力有限，他们找到的石头并不能满足米娜修补房屋的所需要求。随后，米娜将袋子放到了地上，让阿扎达和萨米再帮忙找到更多的石块。米娜则带着工具来到了大树下，准备在这里挖一些泥土。上次米娜用完这些泥土修建了墙体后，就发现这些泥土的凝固能力还是很强的。我记得有朋友在给米娜建议，让她用这些泥土和石块来建造房屋。其实这样是不行的，因为米娜在家里建造的墙体并不高，再加上墙体也没有承重，所以看上去才会很坚固。但如果米娜用这些泥土加石块来搭建房屋的话，那就很危险了。
毕竟泥土始终是没有水泥坚固的。这些泥土非常的坚硬，米娜才干了一会的活，就累得开始喘着大气。但是米娜却依然在坚持，她每天的时间都是安排好的，所以并没有多余能休息的时间。萨米和阿扎达找到了石块后，就在一旁开始休息了起来。以前米娜是有一个背包的，可是被几个孩子做成的秋千，所以这就是米娜不背孩子的原因。最重要的还是小哈米德不喜欢在米娜的背上。等到米娜收集到足够多的泥土后，下一步就要将这些泥土进行搅拌了。休息了片刻的阿扎达又跑了过来，协助母亲开始调试泥土。阿扎达将水壶里的水倒进了泥土里，水在这里对于米娜一家人来说非常的珍贵，因为他们想要取水都是走到山下去背上来的。一般2桶水慢的话可以用3、4天，快的话2天就用完了。不过好在米娜家现在有了更多的水桶，所以今天也不需要下山取水了。米娜搅拌了几分钟后，泥土也差不多被搅拌均匀了。这个时候萨米帮米娜拿来了一条塑料袋，随后米娜还需要将泥土铲到塑料袋上面去。因为家里没有能运送泥土的工具，就只能先用这个塑料袋来代替。这个时候的萨米不知道是觉得泥土好玩，还是想帮助母亲干活，他居然直接用手帮助米娜运送泥浆。不过靠双手的话，那是要花费很多时间的。米娜将收集好的泥土拿到了房间里，接着就在里面撒了刚刚剩下的半壶水，这样一会泥土和墙体就能增加更强的附着力。小哈米德也在这个时候学着哥哥的样子，帮米娜送来了一坨泥浆。看来孩子们是觉得这样好玩。等到米娜撒完水之时，接着就要趁着泥浆还没干的同时，开始将搅拌好的泥浆给灌入需要修补的位置，这样一会石块放进去的时候，就会更加容易凝固好。第一层铺好了泥土后，米娜就需要将石块给放进去里面了。这个时候阿扎达就起到了作用，他可以在一旁给米娜递石块，这样米娜干活的速度就会加快很多。由于墙体的大部分都被米娜用木头箱子给封了起来，所以米娜就不想在石头的中间再铺设泥浆了，不然这活干起来估计到晚上都做不完。填补泥块的过程大概花费了米娜2个小时的时间。由于中途石块不够，所以米娜还重新去外面找了一圈，到现在她也算是终于将石块给填补进去了。做完这些事情后，米娜就开始往石头上涂抹泥浆。这些泥浆涂抹上去的同时，一会就还会顺着石头的缝隙开始往下滑，这样一来也能顺便将中间的石头给固定好。等到米娜将这些事情做完时，米娜的一天时间也差不多过去了。接着她蹲在一旁开始洗手，为孩子们的晚饭做准备。紧接着阿扎达帮母亲生起了柴火，这些事情也是米娜专门教给她的。俗话说要学会走路，就得先学会如何爬行，只有熟练地掌握了如何控制火候，阿扎达以后才能独自担起做饭的任务。米娜将昨天买回来的面条拿了出来，让阿扎达帮忙将包装给拆开。今天她给孩子们准备的晚饭终于不是烙饼了。记得上次孩子们吃面条的时候，还是在4个月前，和奶奶搬到了新家那会。
看见今天的晚饭是面条的萨米非常的高兴，他扭头和母亲确认今晚是不是吃炒面。得到了母亲的回应后，萨米又开心地回到了姐姐的身边。这时他已经忍不住要尝尝面条的味道了。看来面条在孩子们的眼里比吃烤肉那会都还要激动。在阿扎达准备面条的同时，米娜就在另一边开始给土豆削皮了。这些土豆都是前几天干活送的，在当地孩子们吃的最多的除了烙饼，剩下的就是土豆了。米娜准备用土豆来给孩子们做调料，这样面条做出来的时候就有点像炸酱面。米娜新建造的这个炉灶也是非常的好用，它能同时炒菜和烧水。土豆和调料差不多做好的时候，米娜就开始将面条给放进了锅里。至于为什么他们会将面条掰断，可能是跟当地的习惯有关系，因为他们吃饭的时候只能用手，所以无法将长长的面条送进嘴里。煮面条的时间很短，随后米娜就将煮好的面条端到了旁边，开始将刚刚炒好的调料放进了锅里。各位是不是觉得这种吃法也和国内非常的相似？在米娜搅拌面条的时候，几个孩子就已经在旁边等得很着急了。米娜将面条盛给萨米的时候，还没等面条凉一下，萨米就开始大口地吃了起来。接下来的时间又到了米娜每天都很放松的时刻。不知道米娜是不是不爱吃面条，又或者她是省给孩子们吃，所以米娜今晚依然是吃的烙饼。等到米娜吃完晚饭后，又找来了一些石头，将房屋里的墙壁再次的堆高了许多，随后搬来了一根木头，开始进行搭建。看来米娜是怕冬季下雪的时候导致屋顶坍塌。有了这根木头的加入后，看来之后的日子里米娜再也不用怕房屋坍塌了。